来了新朋友啊！老子，你第几次进来了？穿挺别致啊！干啥事儿了？规矩懂吧？身上有料都交出来！大叔，你也在等家里人吗？啊？大叔，你家里人认得你吗？嘿，这小子有种啊！刚进来就敢嘲讽老子！你个臭小子，你不想活了吧你？信不信我废了你啊？哎呀，带着好东西呢啊！我就不客气了啊！哎，这就不太友好了啊！放开手啊！听见没有？我操！